搞个护甲啦。全军出击。可惜了，我看起来很有耐心嘛。OK， 他抢个筒子，我 A 他一下，赚的。再 A 一下，这样他就有点扛不住了。但是我没筒子了，我的筒子用光光。憎恨是小孩子的用词。不过他好肉呀，你就没闪。他还没有记忆，但我有。但是我也 A 不到他，那我上路线好像有点退不了的。好像不太行啊，我要暂时远离杀戮了。先进塔了，还可以。烧吧！死人们，讲述着我的故事。又一个，追不上。装备我试了呀，就那个死亡之舞，我拿那个装备来保命好像有点垃圾。我要一路赶回比尔吉沃特。更多火药。吓我一跳，我以为是对面的，我操。开的喉咙早就这波线得推一下，这波线不推要掉两个斗士，少个大车无所谓。强，胆子不小啊，两下爆坤。两下爆坤，卡了兵线只能回了他。他卡了兵线回家的，我倒叫挨打哦。补点伤害吧，跑不了了。打发 QA， 看死哥能不能杀。我要直接跑的话也跑不了。统治伤害加成削的多啊，不会啊，5%的暴击效能，计算下来的话应该是8%的暴击伤害左右，这个影响不是很大。到后期的话削少的伤害也就70-80点。不能站路呀，杀不死就算了，不能站路。筒子被抢了，不行就直接溜。我这边小兵太多了，打赢了还好，打输了就不该。打
打出来要掉好多渡城，还要掉两波线，没必要。筒子没被抢就很好刷的，被抢了就果断一点直接溜。感觉如果像我这种发育的话，第二件可以直接出训刃了。搞什么？死亡把我吐了出来，吓得我给 W 摁掉了。那我只好把你们的野区给你抢，再来个暴坤，杀不了直接走，直接走。那队友来的，恶贤开火。蜘蛛也来了，不要回头，等他交易，交易我 QA 他，他必死，或者他变人形态，我直接闪现回去。他一过来，我 QA 直接闪现跑，他变人形态开一，我直接闪现躲一，就闪现到他脸上去，闪现躲一的，顺便再闪现到他脸上去，就看他切不切换形态。不然就是拿先锋吧。并没有用。你又没闪，你拉那么快。啊，西巴西巴。现在蓝 buff 打一波，冲啊！我来了，上上上上上，某塞江某塞江，嗯 ，Q 出来了，但是他没死。搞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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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样子不搞，啊，直接打龙吧，感觉能打完。我去下路看我先锋去。这应该没看到吧？你都摁这个人，那我也摁这个人。哦。伤害好高啊，我操，怎么这么痛啊？看一下大哥，好像没了。阿西吧，你好，
有狂风了。哎，再打没了，再打一下人要死了。就看看那个蜘蛛胜率多高，感觉他22把最起码得有95%胜率以上。这个人小莫芬娜完了，还好伤害抵消了，这个东西还是有点用的。现在加的血虽然不多，但是它能抵消那个伤害。我刚没有死亡之舞，换其他装备都直接死了。它抵消30%，三秒扣，杀了人直接移除那个扣伤害，直接给你移除掉了，无论是魔法伤害、物理伤害，全部都可以，还是有点爽的。这里能给个眼吗？我们可以去大龙啊。你好，好像可以一波呀。哎呀，我是不是给看到了？哎，全部移除掉了，没死亡之舞感觉必死，说实话。你们越打血越多啊，你伤害呢？我操，没炸出来。有先攻应该，哎，我怎么死了 ？A 一下，有没有兄弟去 A？ 哎呀，我出逼了，我操！我以为拆完了。你送的办卡不值得你谢一下吗？谢谢烂地的大橘八送的办卡，我谢谢好兄弟。要不你那名字有点不文雅哦。你要改一个吧，虽然你字没什么关系，但是你连起来念就是吧，就很容易让人产生一些奇怪的误会。知道。哎，刚好30个人头，这是你什么？你顾，没顾的兄弟给主播跪下吧，谢谢。艾欧尼亚钻石局3席3。